摩托车防水 CarPlay 记录仪开机界面展示，充满科技感。CarPlay 界面展示，触摸非常丝滑。外观展示，通过 IP67 防水测试，支架不锈钢材质防水防锈。超高清防水前后双路镜头展示。让我们看下装车效果。开机后会有一个很炫酷的动画。进入主界面，这是 CarPlay 界面，这是胎压检测，这是 DVR 前后双录。进入 CarPlay 界面，打开导航，打开音乐，点击播放音乐，点击汽车，打开 DVR 画面，十分清晰。现在给大家演示一下行车效果。